师曾钻石，还有我们郭基督老师呢，一直在带领我，还有我们248体系的所有老师们，因为他们的教育呢，让我走上了国际舞台。所以呢，大家呢只要简单的相信，当一个新的商业模式来临的时候，你在哪里？看懂的人睡不着，真的睡不着，每天都在想我如何拓展我的组织通路，然后把这个好的讯息带到全世界去哈。除非你长生不老，你一定要呢创造一个系统来帮你赚钱。那最聪明的方式就是用银行的钱做生意，用别人的时间做生意，拓展你的组织通路。当你的组织架构出来的时候呢，我会有源源不断的被动式收入。哦，这个是我想要的。所以呢，我60几岁的一个阿嬷哈，能够有这样的平台，我很高兴，我真的很珍惜这样生命的拥有。所以我告诉我的朋友，当我的一口一呼吸在的时候呢，我愿意跟我周边所有有名的朋友来分享这个事业，因为我因为结识得到了专业，我有能力来帮助别人。如果没有的话呢，60几岁谁要请你啊？对不对？哦，所以各位朋友，当一个新的商业模式来，你一定要抓住它。抓住机会就是抓住财富了。很多人杰斯公司已经验证了6年当中，很多人在这边财富自由了。如果一个商业模式来，你要看着别人成功，还是你自己要成功？对，自己要成功。好，那我们一起再高呼加点，谢谢您，谢谢。谢谢我们美丽总裁。好，最后一位压轴了，真的是压轴。各位今天真的很有福气，很难得可以见到这位女神，还是要叫天后都可以。好，对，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形容她。她过去在6年之前，她是生技公司的高阶主管、副总。而就在这时候呢，她的眼光独到，接触到了杰斯，短短2天的时间吧。就立出了职称，全心全意的投入杰斯，也短短的几年的时间内，成为台湾第一位女钻石，而且她也把她过去的年薪变成现在的周薪，哇，是不是很厉害？对，所以让我们用最最最热烈的掌声来欢迎闪闪发亮。全球的2个集团是一样的，一个叫脸书，一个叫苹果。那它掌握了很重要的2个重要的关键，第一个就是互联网，第二个就是什么？全球。所以为什么6年多前我只是一个平凡的上班族，虽然是有一个很好还不错的头衔，薪水也比一般上班族高，但是各位，就算你一个月你10万，你会不会变成富翁？你当你要你10万的收入，你肯定要背负很庞大的压力，所以这个不会让你得到什么？得到一个梦想实现的机会，这样的一个机会。所以当我看到杰斯，其实那时候我受到的是什么？受到的就是那个互联网上，因为那时候开始有网卡，有没有？我记得，然后开始有电视机了，某某东升，我知道网络行销即将是趋势，我知道互联网一定是未来的趋势。好，那杰斯当时他说他是全球网红，全球的平台。可是我在网络上，我看到，当我启动的时候是7个国家。各位，对我在传统的组织行销业，包括我们的传统的这个行销公司，这么久，我还没有看到一家公司刚启动它就可以连接7个国家。也就是说，它的生命当时就那么一丝的精华力，它就可以同时运送到7个国家。对我来讲，这个就是一个不可思议。因为它市场已经不是只局限在台湾，它可以同时做什么？它可以同时做香港，它可以同时做美国，做马来西亚，好，做印尼，那是有7个国家，我觉得已经非常厉害。那我真的不晓得，才短短的6年多，杰斯现在连接到100多个国家，而我只是很单纯的一个什么，在找一个机会。我觉得这是千载难逢机会，我没有做任何投资，
我也不过跟各位一样，就是花了一个什么一个入会费，买了一套自己想用的产品，而那时候还没有套，一次就要买12支产品，12支的精华液。哦，所以我那时候是这样子，我想说3万多块，我如果可以成就一个梦想成就的机会，我为什么不去试试看？哦，然后当我加入之后2天，我是认真评估，我不是盲目。他就说怎么那么有勇气？我说勇气之下，你还要有智慧啊！你不能盲从，因为我不年轻了，50岁了，你不可能将近50岁，你不可能怎么样？不可能再这么样的冲动，所以你要很慎选一家公司。所以我是就我当时因为有纽曼博士这个就是打着纽曼博士的这个名号出来，他研发的这支干细胞，我想这网络现在那么发达，纽曼博士他竟然号称在美国比国立山庄开设整万医疗，他铁定有这套人。所以上网只要打纽曼博士，真的有他的背景。我想这个医生他不可能让你一家公司冒用，铁定是真的。然后再加上杰森的传统老板，你打温迪瑞，你其实才可以找得到他们，他们有他的传统背景。他的传统产业，我发现他的传统产业真的有把一个生意连接到超过全球的经验，他有非常丰富的网络经验。我是就这两点，我是相信这家公司，反正试试看嘛，万一没成功，我也没损失嘛。我再回头来怎么样做我原来的工作？你要领薪水，你还怕没薪水领吗？所以就是这样的一个投入啊，从零到有，我一路见证杰森的潜质。杰森是在2009年9月9号成立，我是17号加入，到现在超过6年。而这6年，各位你刚才听之读吧，杰森是真的是一个什么？一个积沙成塔的事业，它是一个全球最大的空中消费支付的一个事业。你可以通过一个人可以串联全球。而我这6年，我通过在每天挖一点井，挖一点井，我已经累积了将近10万个网民。你相信我？750级的分红进账吗？这个礼拜一，上个礼拜三，我就是感受到分红暂时停止呼吸，各位有这种感觉？然后开始有很多的辅导奖金进来，好，所以在目前，我现在目前我的分数两边还只差一个100多万，一个几十万，所以也就是说，下个礼拜一我同样可以享受到2分钟。收入就停，那个痛觉停止呼吸的感觉，可是还在跑，跑什么？跑我们的辅导奖金。所以我们的收入是没有上限。如果你真的看懂这个，透过2条通路全球串联，享受消费分红的这个快感，这个生意你一定怎么样？一定要投入。你可以花2年、3年，我们过去要花比较长的时间，因为摸索，没有人懂。现在谈10个、11个人会加入，你在旁边听的人都会加入。因为他们在找机会，而杰士已经验证了产品有效。我刚刚听美儿姐的分享，非常感动。因为我记得在她刚加入的时候，大概是4、5年前吧，她说她是人生是失去的希望的一个，我说的一个很没有，整个身体是非常糟。她每次上台分享就掉眼泪，她只会纯粹去分享她产品带给她的感动。我就看她每次都很感动，每次都一直不过气，不会像这样那么流利。他现在可以讲，他现在是我的讲师，现在已经连拿换一个人，因为他找到他人生的什么价值，他的生命重建，他的整个人生的那种未来已经看到希望，真的非常非常感动。一个事业可以改变一个人的健康，可以找到一个人的希望，真的是一个非常伟大的生命。好，所以我在解释这6年，我从来没有想到我有今天。好，一个那么平凡的人，我现在拥有这6年，我已经买了4栋房，我家有4部车，好，这不是就是我们去慢慢去实现很多很多我们过去想实现的梦想。我是跟着杰森环游世界很多趟，每一年都至少2次、3次。而今年的5月，我们要再一次的去地中海旅游，3年前我们已经去过了，这一次就又要去一次地中海旅游。可是不一样的是，3年前我只带了区区的几个伙伴，这次我们带了很庞大的伙伴。我不是去玩，因为玩过了，玩腻了，不想玩，是因为带着伙伴那种感觉是一种成就感。然后在6月，我们还要去什么？还要去欧洲钻石旅游。因为钻石旅游，我们都在杰士以前，我活那么久，从来没有做过什么叫商务舱，什么叫头等舱。
结师不仅给你财富，给你心灵自由，给你时间自由，给你尊荣。所以他每年的钻石旅游，他就是怎么样？他不单单全额招待一个人，在你身上至少花50万以上的这样的一个费用，还是夫妻两个一起去，超过100万以上，而且全程都是什么商务舱的这样的规格的招待，还给你钱花，给你去玩的旅游那个零用钱花，这样这是公司的格局。好，所以我觉得你如果越懂爵士，你会越感动。前两个礼拜，我看到一个伙伴，那种感动真的不是钱可以买到。他养花40年，也就是2岁的时候烧坏了圣诞，你这40岁都没有，到了活到40几岁都是用手语，他就是残障，不会话，不会讲话。可是他1个半月，你知道他可以上台跟大家问候，而且很清晰的一个字一个字的把声音发出来，你知道那种感动，比你赚的钱。几千万、几百、几亿都来得值得，那是一种什么救人的事业。所以杰斯他带给了什么？他真的带给了希望，带给了梦想。好，他不仅让你健康、美丽、财富，他还让你的人生有价值。因为你可以透过杰斯平台去做你平常做不到的事情，因为有了钱可以分享，可以回馈。所以今年的7月我们要去哪里？我要跟老板去肯亚。肯亚，然后我在肯亚有建学校，做了很多的社会这个国这个世界公益。你真的跟着杰斯的老板去肯亚去怎么样去做慈善，然后这样的旅游是你一辈子都不可能，而且不是旅游，那是非常有意义的嘛旅游。啊，所以杰斯是这么好，我才花了不到才几年的时间，我就成就了，啊。杰斯谈了$105,000的东鹏，他是确确实实，因为现在很多人得到了。哦，在杰斯有很多一个月都10,000,000+的，太简单了。但他一个整个杰斯在台湾5年多的时间，我们现在红宝石总裁，我们的聘阶是我们的收入代表，红宝石总裁意味着一个月有超过$10,000的收入，所以我们现在有将近百。台湾就近百人，超过90几个人有这样的收入，所以这个生意好到让你觉得不可思议。它就只有2个字叫感动而已。好，所以今天有很多的新朋友，哦，第一次认识我也好，但是真的我只是很诚恳的告诉你，杰斯是一个了不起的生意，全世界独一无二，从没有伤害，哦，这个零投资零风险，可以怎么资产全球走，可以实现你梦想的一个大平台。如果你没有参与，是你的损失，好不好？好，那也期望各位真的用放大你的格局，用你的智慧来好好的跟着我，好好的评估这项生意，跟着我们一起怎么样，一起来实现你人生的梦想。谢谢。再给我们金星老师的掌声鼓励。结束。那如果有任何问题，请一定不要带回家 ，OK？ 一定要问带你来的朋友。那最后有两件事情要公布。第一，待会离开的时候，烦请各位椅子收到2旁。第二件事情，这个办公室只开放到10点钟。这个办公室只开放到10点钟，请各位在10点前离场。谢谢大家，谢谢。听得懂吗？